出来之后呢，里面就是记得解出来的，里面呢就是一堆的 TST 的档案。那 TST 的档案有一个问题啊，它每一个档跟每一个的这个中间好像会加一些东西，好像是什么局号、账号，还是它分局名、邮局的名称，然后邮局的地址，有没有？总共会有四个栏位。那如果说呢，这边总共会有25个档案，我希望哈、几个需求，我希望把这25个档案哦，全部快速汇整在 Excel 里面。OK， 直接就汇进来。那怎么汇进来？我记得我们好像之前有写过，只是说我们汇进来的路径哦，其实这有写过了，只是说哦，可能要改。之前我没有写过的，应该是从网络上捞，但是那个 TST 不 CSV 是在网络上。可是我们现在的资料应该在哪里？下载这里。那我们是下载，其实你可以应用这个台北市的那个公有零售市场这边，但是我们原来是抓那个网络上的东西，可是现在我们是抓我们自己电脑里面的东西，所以其实哦，你只要把这个网络上的路径改成你电脑里面的路径，其实就可以汇进来了。好、哦、啊，精简版其实就是在这里 ，OK， 所以其实哦，就是把这一个部分拿过来，然后改什么呢？改这个地方，改路径，啊，解决就是什么呀？我要汇进来一个，那我就什么用，特别注意哦，那里面有25个档，全省邮局，那25个档我要先抓一个，再抓下一个，再抓下一个，所以我会需要什么？用刚刚讲 DIR， 有没有？DIR 给他路径，然后跟他副档名。第二个用 do while， do while 就是帮我怎么样找，如果有找到的话，那做什么呢？就是再结合刚刚这一段程式，再怎么样把它开起来之后，那特别就有两个地方要注意哦。它的编码方式，如果是ANSI 就是950，如果它是什么呢？UTF8 那可能就是65001哦，这个可能要记哦 ，OK 哦，这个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它这个，把它打开，另存新档一下。它是 ANSI， 所以基本上哦，跟刚刚程式一样， 950就可以了，不用改 ，OK 哈、哦。然后再来的话呢，就是我如果希望哦，可以把这个还有里面还有个 array 就是说有几栏，有四栏，所以基本上应该的，这个不要。只用四栏，然后帮我放进来。那如果我今天需要什么，我希望哦，帮我开一个档，然后就帮我汇把这个汇到我们 Excel， 然后呢再把这个档关掉换下一个，然后再把这个放到哪里呢？两种，一种是放到下面，一种是放一个新工作表，有没有？如果25个，那就汇25个工作表。所以有两种写法哦，如果最好这两种写法你都写出来是最好。好、哦、啊，其实理论上我已经把这个写好的程式放在云端上了，所以你也不用担心哦。我再把它放这里，在这边全省邮局地址嘛哦，应该在这个，这个是汇在同一个工作表的，就在这里，有没有？就是用什么用 DIR 关键的地方。那我是把那个全省邮局地址是放在桌面的哦，所以特别是这个路径可能要改一下，然后取得哪一个档案的名称，然后当档案不等于空的，就是有找到的话，那一样有没有？所以关键地方就是有没有刚刚那个网络上的那个路径哦，把它改成什么？改成我们本来是 HTTP， 现在改成什么 C 冒号斜线的哪个位置，也就是桌我是放桌面上有没有的哪一个档案？DIR 给我的，哦，然后我这边一样是，编码方式好像没加没关系，哦，然后最关键的地方就是这里，向下追踪有没有加一？这为什么向下追踪？因为我要把资料再往下放，往下放，所以第一次的话哈，是放在 A1， 所以这个地方这个 R 预设值等于一嘛 ，OK 哈，预设对，所以它这边过来的话是 A1， 就是放在。那个 destination 是三重好了，是放 A1 开始往下。那之后的话呢，因为已经抓了三重，所以这个地方是把
现在抓下来资料再帮这个列号再加一，好，然后再换下一个档，换下，所以理论上这样应该都 OK。我看一下，理论上如果说我这边 Ctrl